森林里住着一只叫八宝的河马。八宝有着胖嘟嘟的肚子和圆滚滚的脸颊，每天最喜欢泡在湖里放空，虽然动作慢吞吞，但八宝心里其实热爱跳舞，尤其是水里的旋转舞步，总让八宝觉得自己像会飞的小鱼，轻盈又快乐。然而，只要一看到别的动物经过，八宝就会马上停下来，把自己藏在水草后面，不让任何人发现。有一天，森林里的布告栏贴出一张大海报，写着要举办1年1度的水舞大赛，参加者可以自由表演任何风格。大家都兴奋地讨论起来，青蛙波波蹦蹦跳跳地练习空翻，天鹅咪咪正在湖边优雅伸展，连乌龟哥哥也决定试试慢动作水舞。八宝看着大家热闹的准备，心里痒痒的，却只是默默低下头，对自己说还是不要参加了。长颈鹿露露注意到八宝的反应，温柔地走到湖边，对八宝说：“你不是最喜欢在水里转圈圈吗？为什么不参加呢？”八宝小声地回应说：“因为大家都笑我胖，说我动作像大石头一样慢，根本跳不好水舞。”露露摇摇头说：“八宝的舞蹈有属于自己的节奏，这才是特别的地方。”八宝听了，眼睛里闪过一点点希望的光。当晚，八宝偷偷游到森林深处的小湖，决定练习给自己看。月光洒在湖面上，水面泛起亮晶晶的光点。八宝吸一口气，慢慢地抬起脚，再轻轻地转了一圈，水花跟着飞起，像星星一样闪耀。八宝心里砰砰跳，原来只有自己的眼光才能决定自己美不美。想到这里，八宝笑了起来，继续在水里跳着属于河马的水舞。隔天，波波来到小湖找露露，却看到八宝正在旋转跳舞，水花飞得好高好远。波波惊讶地拍手叫好，原来八宝会跳舞，而且跳得超有节奏。八宝不好意思地低下头，但波波兴奋地说：“八宝应该去参加比赛，我们可以一起练习，让所有人看看，河马也可以跳出精彩的水舞。”八宝被波波的鼓励打动，点点头答应了。从那天起，八宝、波波和露露每天放学后就一起来小湖练舞。波波教八宝控制起跳的角度，露露在一旁帮忙用叶子画出舞步路线。八宝每次都满头大汗，但脸上总带着笑容，每天都有进步，跳得越来越有信心。其他小动物经过时也会停下来鼓掌，大家开始觉得河马跳水舞真的很有趣。比赛当天终于到了，森林湖边搭起了一个小舞台，动物们围着水池，拿着树叶做的扇子和花圈。大会主持人是孔雀老师，头挥动着彩色羽毛，大声宣布比赛开始。天鹅妮妮优雅地转圈圈，青蛙波波一连跳了3个后空翻，掌声不断。轮到八宝时，大家都安静下来，想看看河马会怎么跳舞。八宝深吸一口气，抬头看着天上的云朵，想起自己在湖里偷偷练习的夜晚，还有波波和露露的笑容，于是八宝踏出第一步，水花轻轻飞起，再一个旋转，水珠在空中画出一道彩虹。八宝把胖胖的身体跳得像水母一样灵活，观众一开始有点惊讶，接着就发出一阵又一阵的欢呼声。当八宝最后一个动作结束时，整个湖边响起雷鸣般的掌声，动物们高举叶子扇，纷纷大喊好棒。八宝脸红红的，但眼神亮晶晶的，这是八宝第一次不管别人的眼光，勇敢地做自己喜欢的事。露露在台下大声喊着：“八宝，你真的太棒了！”波波也兴奋地转了3圈，
还说八宝是最厉害的河马舞者。比赛结果公布时，八宝获得了最具创意奖，虽然不是第1名，但掌声却最多。主持人孔雀老师特别称赞八宝的舞蹈最有故事，还说森林舞团正式邀请八宝加入表演队。八宝惊讶地张大嘴巴，接着害羞地笑着点头答应。动物们一边鼓掌，一边为八宝戴上由水草编成的花冠。从那天开始，八宝每周都会跟着森林舞团一起到不同地方表演，有时是在清晨的湖边，有时是在月光下的草原。八宝不再害怕目光，也不再躲藏，跳舞时总是充满笑容。每次跳完，八宝都会把手放在胸口，对自己说，河马也能跳得很漂亮，只要相信自己，就能闪闪发亮。有一天，一只小河马跑来找八宝，小声说自己也很想跳舞，可是身体笨笨的，怕大家笑。小河马的话让八宝想起以前的自己。八宝温柔地拍拍小河马的头说，只要用心练习，谁都能跳出属于自己的舞蹈。小河马眼睛亮了起来，立刻跟八宝一起跳起第一支舞。湖边又响起快乐的笑声。后来，森林里每年水舞大赛都变得更加多元，不再只有优雅或快速的舞风，胖胖的、慢慢的、跳跃的、摇摆的，各种风格都有观众喜欢。八宝的故事也常被老师们拿来鼓励其他小动物，不用成为别人，只要成为最好的自己。森林里的水面上常常可以看到许多快乐的小舞者转圈圈。八宝的名字变成了勇敢的代名词，每次出场都会得到最多的掌声和最多的拥抱。波波继续当大家的教练，露露成了水舞团的导师，他们一起教更多小动物跳舞。森林变得更加热闹又温暖，没有谁会被取笑，也没有谁会被排挤，因为大家都记得那次八宝跳出的那道闪亮的水花。故事说到这里，月亮已经爬上了天空，湖水波光粼粼。小朋友，如果你有一件热爱的事情，也许现在还做得不够好，但只要相信自己，勇敢尝试，你一定能像八宝一样，在自己喜欢的舞台上发光发亮。萌萌故事屋的灯慢慢暗了下来，晚安了。明天也要快乐的跳起心里的舞蹈哦。故事到此结束，谢谢观赏。以上故事人物情节纯属虚构，如有雷同，实属巧合。如果喜欢影片内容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打开小铃铛。